啊！哎呀，阴公啊，周叔叔话我肥咗啊，死啦！佢话肥咗又靓咗，系嘛？系嘛？小米你肥咗少少，但系靓咗好多，系嘛？多谢你啊，周叔叔。好，跟住然之后咧，我哋有嚟紧嘅呢一首歌吓，呢一首歌咧亦都系上星期嘅一首点唱歌嚟嘅，系唱唔晒嘅。上个礼拜嗰啲歌，咁啊赖咗落今个礼拜啦。别望着那夜场暗中的计算，茶杯。没要事，你怎会约我相见？分手讲到了嘴边，让静默去蔓延，救不了你太多遍，逃走还更方便。事实上我亦理解不中的辛酸，不变突然态度变，无需打开天窗，能装不知也算体谅，狠心揭破真相，无非想扮诚实来换说唱，无需开多一枪，即使分手要留否样，今天晚宴就由你付账。自问亦有形象美，我会扮做无人欠我，分开只因我想，无需打开天窗，能装不知也算体谅，狠心揭破真相，无非想扮诚实来换说唱，无需开多一枪，即使分手要由手痒，就由你负掌。这结局美丽过真相，这结局更善良，毫无失气，不必心伤，无需打开天窗，能装不知也算体谅，狠心揭破真相，无非想扮诚实来换说唱，无需开多一枪，即使分手要由手痒，今天晚宴就由你付账，不必送我大门宴关上。嚟自容祖儿嘅一首歌啊，叫做《天窗》，咁啊，亦都有我哋上个星期咧阿 Ring 嘅一首点唱歌嚟嘅。好啊，好耐冇听我唱呢首歌啦，系嘛？Hello Sam 哥，你好啊！哇、wow, 多谢文达嘅 Super Chat 啊 ，Thank you。虽然话咩 ，Eric 话用眼睛去旅行，我上次就用眼睛行山，因为咧我行嗰个山咧喺早前即系要行之前咧，就喺电视机度见到有个节目咧就介绍嗰条路咁样样嘅，
啊，咁我就用眼睛行咗一次，跟住咧就早两日咧就真系去行咗一次啦。虽然话你好挂住日本，好耐冇去啦，因为上次同阿妹去咧都系去东京啊，咁我冇去过大阪嗰边，其实我好想踏足埋另外一边。上次净系睇咗个铁塔，咁啊，今次听同事讲咧话咩啊？即系去大阪嗰度食咁多好嘢食咧，搞到我又好想去食咯，真系好耐好耐好耐冇去旅行啦。即系，但系我而家身为一个清泉，我又唔系好敢出街，系咪？唔敢唔系好敢离开香港啊？咁我谂我都仲要等一段时间啦，可能年尾左右啦。咁可能就会听到我话要去旅行嘅消息噶啦。Wow, Sylvia, hello， 你好啊。Hi Mila， 我刚放工，好彩仲睇到你嘅 live 啊，系啱啱开始冇 live 咋，啊，今日开九点半嘅位，然之后系啊，今日懒惰冇整头发啊，直头发有啲 wet， 咩意思啊？咩叫做直头发有啲 wet 啊？我唔明白啊，Rabbit。啊，我先啊！阿 Simon 哥就话我好挂住行山啊，冇挂住去旅行啊嘛。你都真系好耐冇行山啦，好似阿仔出咗世之后都冇行过山啦，系嘛？不如搞个旅行直播，如果我去到旅行嘅话咯，我都唔知有冇，因为去旅行嘅时候可唔可以咁样做直播？因为未必得，因为可能都好多朋友一起，因为一就会出现咗一个咧叫做咩咧？一系就我自己行开去直播啦，一系咧就系好似公司咁样咧，就大家就会避开劲远咁样样。Hello， 中华浪子你好啊，威矿 chain 长洲之旅直播唔系啊？长洲之旅都要搞直播？长洲之旅梗系唔直播啦，我直播咗你仲嚟嘅，我唔制，我先冇咁蠢啊！啊 ，Hello 建明你好，系嘛系嘛，嚟啊啊！好啦，咁啊，跟住然之后咧，我哋有呢一首歌吓，阿 Jack， 你系咪去冲凉啊？啊，唔係去沖繩喎，原來我聽到你話我去沖涼啦，咁啊，原來我去沖繩啊，係嘛？沖繩我就冇去過，沖繩冇去過。之前咧公司旅行有去過，但係我嗰年冇去。Hello， 歐冠達你好，開翻個旅行 concert 啊！哇，越嚟越犀利啦，大家啲 idea， 我都想啊！好，我哋有呢一首吓，诶，唔系呢个喎，等先吓。来啦！等先，我要想一想怎样唱先，唔系未转 key， 要转 key 先，唔该，怪怪地。曾经以为我的家是一张张的票根，撕开后展开旅程，投入另外一个陌生。这样飘荡多少天，这样孤独多少年，从点又回到起点，到现在我才发现。哦，如果
的人我早已忘记，经过的事已随风而去，移动的心已渐渐平息，疲惫的我是否永远和你相依。着雨染湿风中的发端，低诉细雨露亦若困倦，静靠弯弯小草已清泉，悠悠流泉随路转，偶遇山中转宿院，一片远远渐黄落叶，荡向青苔之中早飘远。送你送你祝福永不断，轻轻的飘寻觅无边路远，借那鸟语路上细添温暖，拜托清风奉上衷心祝福千串，疲惫的我是否有缘和你相依。好啊，这首歌是《驿动的心》和《祝福》的合唱，不是，混合版，是啦，一次过满足了大家两个愿望，即是又有《驿动的心》，即是《祝福》的国语版，另外也有《祝福》的粤语版，一次过满足了大家两个愿望。系啦，咁啊，驿动的心咧，其实就系阿 Ray B 嘅一首点唱歌嚟嘅，吓咁啊，非常之多谢你嘅点唱啦。咁同时间头先咧喺Facebook 嗰度咧都见到咧阿 Jack 咧就话想听祝福，咁就啱晒啦，有呢一首歌啊，因为阿 Ray B 点开，咁啊又可以俾埋阿 Jack 啦，哇哦正！好啦，多谢 Ray B， 多谢你嘅 Super Chat，Thank you。多谢水晶妈妈 ，thank you。阿汉辉哥哥，你系想听咩歌噶？因为你要讲咗出嚟，跟住然之后咧就我哋睇下可能肥仔 miss 咗，唔紧要嘅，你可以讲多一次，系啦。因为咧有时咧太多留言咧，可能 miss 咗啊，唔好意思吓，或者你再讲多次啦，好冇？系啦。陈伯就话咧，小米小妹妹去旅行最好去日本、台湾，行山咧就最好去离岛区、南丫岛、北大屿山区、南大屿山区、蒲台岛、东龙岛 ，etc。好犀利喎，陈伯啊，列晒咁多地方啊！阿 Rabbit 话 ：Oh, very nice。系啊，我好懊恼咧，究竟应该用边一个版本？因为我又唔想用翻即系本身叶倩文嗰个版本嘅，因为叶倩文个版本咧一听大家就知道系祝福啦。咁即系我听过咧《驿动的心》佢本身嗰一个版本咧，
佢就唔似係祝福嘅一開頭個前奏。咁所以我啊諗緊啊，不如我又真係揾一首好聽啲，因為如果我用原版嘅話咧，就 tune key 會 tune 到好核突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唔好聽。咁我就揾咗個女仔嘅版本咧，就聽咗好多好多唔同嘅版本啦。咁我就選擇咗呢一個版本咧，去演繹俾大家聽啦。Eric 就話咧，我淨係識廣東話版啊。Owen Owen 就話咧，雙語廣播。呢首歌我相信係咪其實應該係廣東話版係比較 hit 啲嘅喺香港。其他地方我就唔知道會唔會係《驛動的心》係比較 hit 啲，但係香港就一定係。祝福啦，系嘛？阿珍姨就话超级正啊，系嘛？多谢。阿郑小姐话双语正正正。叶倩文嘅祝 Angel Wings 就话叶倩文祝福嘅国语版同埋祝福咧都好好听嘅呢首歌。其实讲真，如果阿 Ray B 佢唔点《驛动的心》咧，其实我系唔知道原来祝福系有。普通话版的我都是即系新听系哦，原来是有普通话版的咁样。Hello Janice， 你好啊。另外咧，哦，唔该晒肥仔吓，辛苦你啦。双语叻女系嘛？好啦，睇下先，继续睇下。大家的留言先吓，好少听祝福的国语版，我都是第一次听的其实。站在大院前，细心看看我的路，在下个车站到天后，当然最好。但华丽的星途途中一旦畏高，背后会否还有他拥抱？在白的新街的爱侣，面上有种顾盼自豪，在台上任我唱，未必风光更好，人气不过肥皂泡。即使有天开过唱，谁又要唱他不可到现场，仍然仿似白活一场，更恋爱教我怎样唱，几多爱歌给我唱，还是勉强台前如何发亮，难及给最爱在耳边低声温柔地唱。白日梦非常永不太远太周长，最后变天后变新娘都是理想，在时代的广场，谁都总会有奖。我没有歌迷，有他敬仰。在白的新街的爱侣，面上有种顾盼自豪，在台上任我唱，未必风光更好，人气不过肥皂泡。即使有天开过唱，谁又要唱他不可到现场，仍然仿似白活一场，不恋爱教我怎样唱，几多爱歌给我唱，还是勉强台前如何发亮，难及给最爱在耳边低声温柔地唱。
春还是勉强，台前如何发亮，难及给最爱在耳边低声温柔地唱。其实心里最大理想，跟他归家为他唱。好，有啊 Twins 嘅一首《下一站天后》，嚟自我哋 Miss Hee Won 嘅一首点唱歌。Thank you. Twins 下一站天后 good 系嘛？多谢多谢大家嘅掌声。Thank you, thank you. 多谢 Miss 细温嘅 Sir Richard. Thank you, 多谢。三文哥话咧，何文田山顶啲配水库望落去都好靓嘅。何文田冇行过水库，我净系行过，系咪万宜水库啊？嗰度咯。系啦，跟住其他嗰啲咩水库我都冇行过，我唔系话成日都去行山，就算有时行咗咧，都唔知行咗啲咩山，因为咧每一年公司都会行一次啊，除咗疫情嗰几年之外，咁所以咧其实咧，行山嘅时间咧就都唔系话成日都知道自己行边嘅，即系跟大队啊，前面行边就行边。米公主变米天后嘛，好彩唔系变咗嚿饭咋，阴公。哎呀，一间米变咗饭咁就惨啦。城门水塘万宜水库我都去过一次，我系咪上一次咧？上次好似就系行万宜水库啊，上一次。Hello， 富贵仔你好，你好富贵仔。Hello， 张志伟你好。好，阿荣恩等等下，荣恩，因为呢度嘅先，跟住先你嗰度吓，因为呢度有佢哋已经讲咗好多首出嚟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后咧，好啊，等我睇下喺边度先呢首歌。撞到啊！点解冇咗嘅？哦，我唔系唱过嘅咩呢首歌？好，等我睇下呢边有冇先。唔见咗喎，首歌。真好，我记唔记得点唱？从未见过不了情，但偏心倾，那固执，那勇敢，那偏真个性，曾落过人的爱情，未数得清，与你的，与你的，却最想追。喂，死啦！唔记得咗点唱。喂，大家我再嚟讲嘛。
见过不了情，但偏心倾。那固执，那勇敢，那偏真个性，曾落过人的爱情，未数得清。与你的，与你的，却最想追忆。开始只意外，匆匆去爱，作何会奢望未来？终知更意外，说别离你，冷静似深海。曾经心因你喝彩，离别后但留着爱。怀念你，怀念你，还是觉得应该。曾经心因你喝彩，离别后但情未再。怀念你，想到你，心跟你还恋爱。和你爱的爱情是多简单，你说声，我说声，爱你天作证，同踏上爱的旅程，才数星星。你去数，却看到你更爱的影。竟因这意外，多给你爱，人要更奢望未来。一个人记得点唱。因此更意外，你别离我，我没有悲哀。曾经心因你喝彩，离别后但留着爱。怀念你，怀念你，还是觉得应该。曾经心因你喝彩，离别后但情未再。怀念你，想到你，心跟你还恋爱。曾经心因你喝彩，离别后但留着爱。怀念你，怀念你，怀念觉得应该。曾经心因你喝彩，离别后但情未再。怀念你，想到你，心跟你还恋爱。嘿，来自杨采妮的这首《心跟你还恋爱》啊。啊，有我哋 Thomas 嘅一首即时点唱歌。喂，呢首歌中间嗰句我系都唔记得咗点唱喎，究竟点样唱呢？喂，唔介意我听一次系嘛？嗰句真系好搞笑啊！边度嚟噶嗰句嘢？等我睇下先。哦，呢一句啊咩人人咩啊人咩？曾落印过的爱情，未数不清。OK， 我哋听下呢度先，俾佢唱下先。哇！唱到錯曬，人越更奢望未來。OK， 我識唱啦，而家。我哋識翻佢喎，俾佢重新播一次先啦。但我唔唱啦。OK， 下次我會記得噶啦。唔好意思啊 ，Thomas 嗰句唔記得咗點唱。睇下先，Take Two。心跟你还恋爱，系啊，我就记得我唱过呢首歌，但系我个 list 入边唔知点解冇咗，冇咗，咁我就即系揿咗另外一个嘅伴奏出嚟啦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后呢，更正系有一喺有一城后边嘅山叫北架山，未到发射站前，
咩啊？讲咩啊？呢度即系上嗰、那个上嗰个山，你话系咪啊？嘉慧，好听，多谢 Thomas。今日系咪听到第一首系杨采妮，所以你就即刻谂起杨采妮呢首歌啊？首歌自己加咗独白，系啊，因为我唔记得咗点样唱啊嗰句，所以就加咗一句独白落去咯，大家唔好介意啊。哎呀，靓女好耐冇唱呢首歌，系啊，我都知道好耐冇唱呢首歌，多谢 Thomas 嘅点唱啦。之前啊，好似系阿 Sam 哥介绍呢首歌我唱啊，系嘛？系咪阿 Sam 哥啊？杨采妮通常都系啊。好啦，睇下先啦，Ivy 就话咧，小米晚上好啊，呢首歌我都有听过啊，好听啊，好啊，点歌上面有噶啦 ，Ivy 见到呢首歌噶啦。旧欢如梦系嘛，好啊，要等等一下。